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魔力欧哥，我是喵太。那这一次要继续玩第二集喽。上一次是解到蛇冠的地方，是要帮他找，好像是糖的部分。然后后来我有去网络上看了一下，原来这个是蜡烛弟弟，不是妹妹。这么可爱，一定是男孩子啊。然后还有一个任务是蜡烛弟弟的任务，是要把他姐姐的手还给他。然后，那我先迅速的赶按过去啊，按到了一次，等我一下哦。好，那我们就到蛇冠那边，让大家回忆一下那时候的剧情吧。那我们到这里面又出来了。上一次呢是用那个小丽丝去用这个画作，然后让它取得温暖，然后是用一个反射系，是用蓝色的火焰的，还蛮特别。然后我用的是小蒙德，是跟蛇冠讲话之后要去帮他寻找糖。那我们就到右边看看好了。哦，玫瑰花园呢？这可以看吗？点点点。很久以前，他一直想要一个花园。点点点。现在不是回忆过去的时候。那边那个头发乱七八糟的乡下人，如果你要再画的话，我可不会放过你哦。居然被一朵花骂乡下人，好可爱哦。所以这边就只有这样嘛，我问一下他好了。我才不想和你讲话，脾气好坏啊。虽然跟玫瑰外形很像，就是长得很漂亮，但那个身上都是那个荆棘，就有一种傲娇的倾向。那我们看一下小丽丝，小丽丝看到只有一朵很大很大的玫瑰，非常美丽的玫瑰。但是为什么会长那么大呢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它一定肥皂吃很多，就跟苗太一样是个吃货不认识的植物。好，那这边应该是没有东西了吧？这边黑黑的，这是有什么东西吗？不认识的植物，这里有一朵花。不认识的植物，好吧，那这边应该是没有什么可以调查的吧？那我们就到下一个地方。哦，到了一个，这是蜜蜂吗？为什么它们影子在上面？因为是梦境嘛，所以没关系。那我们看一下小丽丝，好大的这是应该大黄蜂，闻一下好了。虽然感觉很可爱，但是好大一只啊！对，真的很大，好大的蜂蜜不是好大的蜂蜜，说错了，好大的蜜蜂。肚子饿了。蜂巢里面应该有很多蜜蜂吧？是的，而且长得好可爱哦，只是影子在上面，让我有点百思不得其解。那我们就跟这个应该是蜜蜂妹妹吧，问一下好了。蜂想要去花园里玩，那就去啊。不行啦，隔壁花园里的玫瑰小姐好凶，去玩的话都会被骂得很惨呢。也对哦，的确很凶呐。对了，你有没有蜂蜜呢？认识的人非常急着想要，就是蛇冠啦。但是我只会喝蜂蜜啊，还能生蜜蜂吗？住在蜂巢里的那些家父肯定有啦。虽然我看到，但是去问的话，肯定被扎的一只瓜是什么意思？对了，要是你说服隔壁的玫瑰小姐让我去花园玩，我就帮你要蜂蜜好了。两个都不是好差事啊。那我会准答应了，这是任务。太好啦，快去，我觉得你可以的。好的，那应该就是要去隔壁吧，我可以付点蜜蜂。那我们去隔壁，应该就是要相谈喽。那个关于花园的问题，隔壁的人好像有点意见。没可能的，走开！是少爷，哼，不想听你说话。不管怎么样，我都不会同意的。就是破脸，好无辜哦。所以这样问很多次嘛，我再问一次好了。那个这是刚刚的话。是少爷，不想听你说话，不会同意的，就是破脸。这玫瑰小姐好凶。那边那个乡下人。好，我们回到上一页。
只能回复他喽。超期待的，但是我等着你的好消息哦。Never give up， 不要放弃啊！那我该怎么办？好像不行啊。来换小丽丝的视角，非常美丽的花朵为什么长那么大呢？好，按到2次，没有哎。要再问一次吗？那个关于还原的问题，隔壁的人好像有点意见。每个人走开走开。但至少也，不想听你说话。不管怎么样，我都不会同意的。就是破裂啊，没办法。所以不能跟他拒绝吗？啊，好吧。哦，这边好像到下一张地图哎。不行，到这树是可以进去的吗？哦，可以。但是蜡烛，哎，缺一只哦，所以她是姐姐喽。蜡烛哟，早啊，小蜡烛，你看到我弟弟了吗？那个笨蛋把我的手拿去了，到现在都还没还给我，肯定是脑子被烧坏了。因为你们灯芯在头顶上的关系吧？明明都是蜡烛，那我要怎么拿物品 ？ESC 吗？哦，对，物品，蜡烛的手得赶紧还回去才行。在这里使用感觉不太好。我先存个档好了，非常温暖，看上去好像少了一边。那我们存第4个。好，哦，好像要用这个姿势给他物品，蜡烛的手啊，那个我的手能还给我吗？当然可以啦，不过还想探索一下树洞里面，能再借我一下吗？没关系啊，借你。我来帮你点个火。好温馨的照片，可是他拿在自己的手哎。点燃了，拿去哦，记得还哦。这拿的方式好像牵着朋友的手的感觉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好特别哦。可以换人吗？哎，可以耶，有星星，为什么？蒙德看不到星星呢，结果只有小丽丝才有，得到1个星星。佩瑞斯，你很喜欢星星吗？是的。没路了，所以就没了吗？然后就等一下哦，我试着出去一下。要还东西哦，好吧。记得一定要把手还给我哦，一不小心烧光了怎么办？没想过，也太可爱了吧。那还他物品，点燃的手，用完了吗？等等，先等等再还好了。所以不能出去，好吧？那还给他物品，给你，用完了吗？好了，太好，那就还给我吧。原来是可以这样接的。蜡烛真的好特别哦。终于把手找回来啦。好暗，摔了我。但是好像没有任何消息。那个关于花园，好像不行，教室都破裂，还是要回去找蛇关呢？我回去问看好了。我又出去了。今天要做好多好多点心，我再等你带回蜂蜜哦。我会去找的，其实根本卖不出去。没有为什么？所以我少了什么东西吗？还是要先到下一张地图呢？这边好特别哦，变成星空了，可好，天上那是天使吗？飘来飘去的，来看一下。明明是羊啊，为什么变成猫咪跟鸭子？好可爱哦。那我来问一下，这个是人类呢？
你也是在做梦的人吗？不是，我只是放羊的。我居然能看到你。当然喽，因为你你不像我一样眼睛看不到啊，所以牧羊人眼睛看不到呢。我看到，它图片的瞳孔就是有一种放空的感觉，难怪看不到。那我们换蒙德的视角。晚上好啊，晚上好啊，好久不见了。应该说从来没见过，不是吗？你小时候比现在可爱多了。我只在开玩笑啦。对了，那边的小孩子是谁啊？我刚刚不是跟你讲过话吗？感觉好像不太喜欢说话呢。啊，说起来，你们有没有看到我的小狗呢？原来你有养狗吗？养了好多年了，但是就是喜欢乱跑。能帮我找找吗？答应喽。好了，拜托啦。可是，好多羊羊，羊羊。啊，再往前就不行了。那当然不能往前喽。可是没有狗狗啊，都是羊。等一下用小丽丝的视角。还有猪鸭子，猫咪，有狗狗吗？猫咪，这应该是狗狗。有了，怎么了吗？这牧场里的动物都怪怪的，明明是狗，为什么要披着羊皮呢？但是我看到的所有都是绵羊啊。这只是狗，我还听到它在汪汪汪的叫呢。算了，不管了，总之找到狗就没问题喽。那我们就回去汇报给牧羊人。你的狗好好的待在那边，哪里都没有去啦。太好了，为这样的夜晚随奏一曲吧。好好听哦。好感动。而且这个词曲图好棒哦，就是一堆动物环绕在牧羊人的身边，就觉得好像很温暖呢。而且还添上一堆精灵，所以这张图是一个那个小丽丝跟小蒙德的视角综合起来的图样呢。有什么东西掉下来了？在哪里呢？没有好像两个人都看得到小精灵了，所以那我刚刚误会了。这是什么？两个人看到的是不一样的。我先看小丽丝讲一颗陨石，小蒙德看到是星星，得到了一个星星啊，那不是陨石吗？陨石在掉落地面之前就是闪闪发光的星星啊。这种事我也知道啦。我觉得星星挂在天上，远远看过去时候是最漂亮的。不，星星一直都很漂亮，不管在宇宙里还是远远看过去，还是会变成坠落的陨石。为什么呢？不管现在天空被乌云遮住了也好，没人看到也好，星星都非常努力地闪耀着。就算变成了陨石，但它也曾经闪亮过啊。所以我非常喜欢星星。我明白了。大概人的梦想也应该是如此吧。刚刚听了好多好深奥的问题，我有点脑筋转不过来。那我们问一下牧羊人有什么任务呢？没了。还有吗？没了。所以这边就算是解完了，解完了。那我要怎么跟花园的玫瑰小姐
角色呢？啊，来问一下，玫瑰小姐，拜托，没可能的，走开走开！哼，不想听你说话，我都不会同意的。啊，他的个性好固执啊，可是好像都不能拒绝他的样子，所以这是一定要解的任务。不行，前面太黑了，什么都看不见。不知道里面有什么东西，黑乎乎的，要去探索一下。哎，里面可以探索耶，那我们去看看吧。我想进去看看，太黑了，没关系啊，我直接过去看一看。要不你先在旁边等一等。回来的话就和我说一声哦。好的，那我们就往前吧。只要往前走就是了吧，真是伸手不见五指了。总觉得这个树洞有点长哎，可是我们刚刚拿灯的时候好像蛮短的，就拿到星星了呢。而且越走越冷了，再往前也不知道是什么。其实我也没有来过这里，大概这个梦境不是属于我的。这真的是树洞吗？真是糟糕。有点冷过头了，哇哦！到另外一个世界，树洞里到另外一个世界了。哦，这声音好特别，好像走在木板上面，大概是太冷了，鼻子都冻烂了，开玩笑的。水桶倒扣在雪地上，大概是拿来堆雪人的吧。那我们问一下这个弟弟，啊，他为什么受伤了？为什么你会从我的房子里走出来？他有点害怕，不知道啊。算了，这种事不重要。为什么你身上都是伤呢？别提了，几天前地震好厉害，然后又下着很大的雪，我现在腰酸背痛，摔断了手，腿也骨折了，好可怜哦。还有，感冒，怎么会那么惨啊？这个地方以前总是地震，地震完又下着大雪。我想等我的伤好了，就搬到那边的城里去吧。我现在才发现它的名字叫雪景球，所以它是那个，就是外国会有卖那种可以摇啊，然后就会一堆雪花这样掉下来那种，那叫什么雪花球还是雪景球的东西？那里的城堡是假的，一定会好起来的。那我们当然要鼓励它喽，一定会好起来的。谢谢你，等我伤好了，我就搬过去。拿着吧，这就当做见面礼。得到了一个星星谢谢你，雪景球。但是没有了，从远处的城堡若隐若现，没东西了。大概是太冷，鼻子冻僵了。现在我可以拿剪刀把他鼻子剪下来吗？不行了。星星目前有5颗，那我们就回去吧。刚刚我是从这里进来的，大概可以从这里回去吧。但是回去之后大概就进不来喽。回去吧，应该这边是没有了。我回来了，小妹不太开心了。有什么东西吗？树洞里有蓝色鼻子的雪人，还有爱斯基摩小屋。没骗你啊，是真的。我从来没有看过雪，说也是，外面的世界已经十几年没有下过雪了，一直都是阴天，除了偶尔会下雨，也没有别的天气了。妈妈以前送给我一个雪景球，叔叔，真正的雪是什么样子啊？是洁白的、冰凉的，仔细看的话，每一片都是非常漂亮的形状哦，就像水晶雕成的花朵。好想看看，一定会有机会看到的。一定会有机会的。天是好感伤。那我们今天这一集就先玩到这里吧。我现在存个档，非常温暖。那
如果喜欢喵太这一次的实况的话，那就在右下角点个喜欢。那如果想跟踪我们明天动态，那我们就点左下角订阅。那如果想要知道我们更多消息或活动的话，可以到我们专业留言哦，或者是看一下讯息。那谢谢这次的收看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